哈希姆见状，赶忙上前将他们拉开，然后让加瓦德先走了。哈希姆看着卡吉尔，眼中满是无奈与失望。卡吉尔，你看看你，把事情弄成这样。原本加瓦德是好心想帮你，可现在你们谈崩了。而加瓦德也知道了咱们在山里的情况，再住在这里，警察迟早会找来。卡吉尔听着哈希姆的话，心中一阵慌乱。他知道哈希姆是为了他好，可现在离婚这个话题，他对卡吉尔来说是无论如何也做不到的。但一想到警察可能随时会找到这里，他的内心又充满了恐惧和焦虑。他缓缓转身，看着一旁玩耍的阿扎达。阿扎达应该回到学校，回到正常的生活轨道上，而现在这个山洞已经不再是他们的避风港，反而成为了他们最大的隐患。卡吉尔的心中充满了矛盾与挣扎，一边是自己好不容易争取来的一点安宁，一边是女儿的未来和自由的代价。可现实就是如此残酷，他没有丝毫的选择余地。阿扎达，我们回家吧。卡吉尔的声音有些颤抖。阿扎达抬起头，看着父亲疲惫而又无奈的眼神，默默地点了点头。如果你喜欢我的作品，不妨给吉祥点个赞，支持一下。今天吉祥也再次给大家带来福利，现在很多人都喜欢熬夜，导致经常掉头发，粉丝们不妨试试这款乌参酒黑片。乌参酒黑片里面添加了多种营养成分，科学配比特别合理，每天吃一点很方便，也不用担心会有什么副作用。特别是对于我们这种经常熬夜加班的人来说，真的很实用。包装也很精致，随身携带完全没问题。适用人群：洗头头发一抓一大把，经常熬夜掉头发，年纪轻轻白头发，每天出门戴着帽子，年纪轻轻头顶光秃秃的。而这款乌参酒黑片现在搞活动，到手价只要39块9，到手3瓶，性价比非常高。感兴趣的可以点击我的头像前往商品橱窗，找到乌参酒黑片。在吉祥这里可以保证正品，还价格实惠。谢谢大家的支持。他们小心翼翼地踏上了回家的路，卡吉尔的步伐沉重而缓慢，每一步都像是走在刀尖上。而阿扎达，他的心中充满了恐惧。终于，他们看到了熟悉的房子，那扇门仿佛是通往另一个世界的入口。卡吉尔深吸一口气，推开了门。也许等待卡迪尔的又将是牢狱生活。